今天治一下老公这自私的毛病。吃饭嘞。老婆，咱俩换一下，我吃这个，这个太少了。低脂肪玉米面条，今天下单，拍一发时再送一包，到手是一包，只需要一包烟钱还包邮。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我给你吃排骨，我不吃，你吃。排骨能吃，我自己做，为啥不能吃？你刚给排骨放的啥？盐蛋我放点盐。放盐？啊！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吃饭嘞。这个太少了，我吃你的。这低脂肪玉米面条吃再多也拍把胖嘛。鸡蛋也不给我留，这么自私，一会儿有你好看的。我刚都看了你点茶鸡腿，吃吧。低脂肪玉米面条，一包才2块多。今天下单拍一发时，再送一包，到手是一包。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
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？哎呀，哎呀，妈咪，细灵啊！好家伙，竟然藏鸡腿！看见了还装作不知道，让你装，我把肉全都吃掉。吃饭了。这个太少了，我吃这个。就知道你要吃我的。好家伙，鸡蛋一口闷。低脂肪玉米面条，我下脚小黄车下单，一包不到3块钱，赶紧囤货。你咋不吃？我等会儿吃。关系啊，一个人。嗯，哇哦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今天吃这个，这个太少了，我吃这个。这低脂肪玉米面条吃再多也不怕胖。干啥啥不行，吃饭第一名。低脂肪玉米面条，左下角小黄车下单，拍一发时再送一包，到手11包。两个鸡蛋都吃了，一个也不给我留，看我一会儿怎么整你。还鸡腿，你吃吧。吃。老总，你看上一块宝。卖宝。不卖。你看上一块口红。啊